完了，板子天花板毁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严虎。今天呢，我们一来，然后师傅们跟我说，这个变成2个洞了。当时我就郁闷了，我本来今天早上高高兴兴的来，但是一看到这个顶我就郁闷了。这个顶是为啥呢？就是因为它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们可能和那个木工师傅没有沟通好，他给我们上来弄的那个木工板，然后往这边偏了，往南偏了，然后现在导致安这个风扇灯，然后整体也往南偏了一点。水电师傅他看到这个洞，他没有那个，他觉得他看到这个洞安不上，然后也没有跟我们电话沟通，然后直接又在旁边又打了一个洞，又打了2个洞，这是那个小洞是第1个洞，然后这个大就是现在风扇灯这是第2个洞，然后导致现在就是风扇灯虽然是安上去了，但是旁边多了2个窟窿。你刚才说的都没说清楚。首先这个板子不是没沟通清楚，给他沟通清楚了。刚才你给木工师傅打电话，人家说是我说的，让你这里弄一个大灯，但是我从来没说过，我只说客厅要弄2个大灯，然后这儿基本上都是那种小灯。然后他刚才又说是我说的，然后这里这个板子他都使劲往这边偏，使劲往这边偏，然后这边没有板子。那你告诉我，这是咱们没沟通清楚，还是他工作上有失误呢？所以说，你不要说没沟通清楚，是他自己工作上失误，他把板子都往这边移了，然后他告诉咱们说是可以吊个大灯，这边都根本没有那个吊灯那个板子，他咋吊个大灯？难道我要吊个灯，我使劲往这边斜吗？还有其次，安灯的师傅，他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他在没有找到那个板子的时候，他没有和我们打电话沟通。对。所以他们2个都有问题。但是呢，现在已经没办法，已经弄动了。我们刚才也想办法，就是去沟通了，要么就是换灯，把这个风扇灯换一下。然后这个风扇灯呢，由于我们已经把那个线头给它弄掉了，就给它退不成了，没办法退了。对。那只有把这个风扇灯弄到书房那个灯换过来。但是书房那个灯是4个孔，它又有1个孔，到时候只能用胶线缝着，这样是降低最少的损失。对。现在这个书房这个灯刚好是50厘米了，能把它盖住。然后现在就是把这个问题解决掉。首先出现问题我们没有埋怨，我只是去咨询你，然后你也不愿意我们就自己想办法了。然后反正大家都有问题吧，也不是说谁有问题，但是以后装修的话，大家就记着紧盯一点。对。我们那段时间是有点忙，实在忙不过来，就是有的时候就是偶尔过来看看。看着那师傅也挺好的，然后就偶尔过来看看，结果看看然后就成这个样子了。对。所以说大家装修的时候还是紧盯着比较好。现在这个风扇灯已经换成这个书房的灯了。对，这个算是把这个2个洞给它盖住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先这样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